白党纪警告处分，郑丽文上广播专访，继续大鸣大放。我到底是犯了哪一条党纪啊？不能支持韩国瑜吗？所以就像青春痘一样，有问题，这个脓包一定要挤出来。只是就这么巧，郑丽文、金溥聪都接受专访，而中广节目还做现场民调，两人大 PK， 结果却是一面倒，90%投郑丽文。别人的反应，他们都假装没有听到。我觉得金溥聪都假装没有听到我说要找最强的母鸡耶。侯市长非常有魄力的告诉我嘛，授权给我就说不听号令的话，你可以处理。金溥聪说不听话就处分，恐怕还包括日前点名分化团结的前立委邱毅跟蔡正元，让邱毅气了脸书连发2篇贴文回击金溥聪，辅选只会打顺风球，内斗巨人，外斗侏儒，想到就恶心。只是党内不选的人，有人气呼呼，要选立委的小鸡们好紧张，吃不到党纪处分这个层次，我个人认为也不到这个地步啦。党中央或者我觉得侯办可能要拿出更多的诚意，更多的大动作，去争取大家的认同跟支持，自立自强，每天去跑票，争取基层民众的支持。这自立自强透露着满满无奈，因为最新民调赖清德持续保持领先，侯友宜继续垫底，还跌破2成。如果再加入郭台铭，侯友宜变成第4，全都敬陪末座。任何的球队团体面对艰难的挑战，一定都是要团结一致，万众一心。我们还是会坚定支持我们的总统参选人侯友宜。不是母鸡带小鸡，怎么变成小鸡抬母鸡？侯友宜民调低迷，蓝营不只得晋升，小鸡们也只能自求多福。3立新闻黄承博、陈彦豪台北报道。